前面弹幕有朋友问说，哎，老师现在跟幕府末期是不是一样？跟幕府末期是不是？而且倒的确，安倍是的确有段时间也是有人把他形容为是这个幕府将军。左翼用这个词就是说他专横跋扈啊，然后又无能啊，无能且专横啊，是吧？左翼是用幕府将军骂他，就这个意思。右翼如果骂他幕府将军的意思就是你架空天皇，大逆不道啊。当时的确是有过这么一个事情，就是说，这个不是前一个天皇，就是上一个天皇退位的时候，退位的时候其实当时也有一些争吵嘛。就我们中国人觉得，哎，日本天皇想退位，那退就退不就好了嘛，是吧？但这个日本天皇是这个不能随便退位，因为他不能干政啊。日本天皇退位也叫干政，那就是你不说话，其实也像干政的，说话也像干政的，是吧？所以专门还给这个天皇整了一个退位法。但是确实，当时很多日本人都是这么想的，他们就觉得，因为天皇不满安倍，就觉得因为安倍老是想搞事儿啊，是吧？就是老想改这个日本的宪法，所以天皇不高兴。当年还有老爷爷跟我讲说，哎呀，现在中日关系虽然不好，但是啊，都是他们东京的那帮萨摩长州的人搞出来的。他说那个东京的那帮人都是这个萨摩长州的后代，都是那群人搞出来。就当时我在新系玩，然后他说我们这边的人都是这个左幕的，我们是幕府一伙的，说我们都是被他们打压的。他说我们现代日本的历史都是被他们歪曲的，老爷爷说都是被他们歪曲的。所以我们日本东北的这些地区，当然是左幕的地方啊，我们一定要发展跟中国之间的友好啊。当时会觉得，哦，还有这样的一种，还有这样的一种这个思维方式啊，是吧？当然这也是，日本的一个特征吧。就日本的一个特征，就是它其实对自己现代化史，就现代化的这么一个这个历史，其实是没有说清楚啊。就是明治维新，当然我们看日本就是现代化趋势啊，明治维新好呀，好呀，好得不得了啊，是吧？那这是我们看日本的一个叙事。但日本是不太一样的，它历史叙事就有的当然是啊，明治维新啊，现代化就是好，就是好。比如说我以前讲过司马辽太郎，那司马辽太郎他们就是这样的一个史观呢。还有一种讲的就是这个萨长这个歪曲了日本的历史，但是还有一种史观呢，那是存在的，虽然我们看来觉得有点荒谬。还有一种史观就是天皇的神国被明治维新这帮人给玷污了。天皇神国是非常非常神圣的，但是明治维新，你看里面这帮人就是这个尔虞我诈，是吧？然后里面学那个肮脏的西方，所以说这个东西就是明治维新以来就没有解释过的一个问题。因为从封建制的角度来讲，西乡隆盛呢，什么大久保利通这些人，他们就是这个下等人嘛，他们这个级别很低，就下级的武士，那别人自然会觉得凭什么是你，是吧？他们既然没有威望啊，是吧？缺乏威望，肯定大家就得把天皇搬出来。啊，就是把天皇当做自己的这个后盾呢，是吧？我们都是代表天皇的，我们代表天皇来行使这个日本政治的权利。但是这样一来的话，你就会产生一个新的问题。那新的问题就是，那你把天皇搬出来，那就更加的承认了等级制啊，是吧？那既然你都承认天皇了，那么就承认等级啊。那么你的承认等级制，那你大久保利通不是更没有问题了吗？你的等级那么低啊，是吧？就所以这个东西就最后变成这个东西就解释不清楚。那解释不清，我们中国人可以看来就说，哇，大久保利通他们厉害啊，因为觉得我们又不在乎他们的身份，我们说你厉害就厉害啊，王侯将相宁有种乎？所以，我们中国看日本就是啊，明治维新好，好得不得了啊，是吧？好得不得了，就是一群有为的人啊，一群非常有为的这个下层人士，他们把这个事儿搞了。中国看来这个太完美了，我们中国觉得这个明治维新不要太完美，但是在日本人看来就是非常的不完美的。那就看来就是你大久保利通，你背刺了很多人呢，啊。你一个下层人士，你凭什么是吧？就是下课上嘛，你凭什么就下课上，然后还成功？那我们比较理解，包括我们像抗日战争啊什么的，因为都是有很多民众参与的嘛。那所以民众大概会知道说我在为什么目标在进行活动啊。虽然我们很羡慕说明治维新搞得快啊，搞得飞快，但是他就是基本上民众没有怎么参与。那么民众就只能从一个阴谋论的，或者从一个权力斗争的角度去讲这个事情。我记得以前为什么80、90年代就我们这一代人其实对日本很崇拜呀？那其实我觉得那个时候会有一个原因，就是比较日本的现代化和中国的现代化嘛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中国人就会很遗憾、很不爽。要是当年能够像明治维新一样，就是飞快的就现代化，那我们现在何至于被日本和美国这么欺负啊？我就觉得这个中国的革命历程太曲折了。
从林则徐禁烟打这个鸦片战争开始，然后最后到这个1949年呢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多少100年呢？那你看这个人家日本嘛，是吧？50年代被黑船来航啊，是吧？50年代被黑船来航，用了不到10年的时间呢，就开始明治维新了。我们那个年代的人就觉得，哎呀，就中国人好亏啊，别说我们这个比日本落后了90年呢，是吧？会有这种想法，那个时候你肯定自然会有这种想法，因为看到日本那么有钱，看到中国那么穷啊，是吧？但是你会发现，就日本就一直都是在捷径，就包括为什么后来说嘛，你看人家日本二战之后就和美国站在一起啊，多好啊，是吧？你会发现他的确是这两次选择都是一条捷径，然后为了获得这个捷径，他愿意放弃一些东西。他为了明治维新很快，所以他要尽量的把权力就集中在少数人手里，就是萨摩长州，他就尽量把权力都集中在少数人的手里，而不给其他这些人思考或者是讨论的权利。发动群众真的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，你发动了群众，最后还实现你的目标，那这个其实就很难的。就像我们说，一个宿舍还能建3个群呢，是吧？日本选择的就是我根本不发动群众，我就在上层把这事给搞了，因为他们觉得如果发动了，他们恐怕是控制不住的。但是你发动了，那最后那个目标其实还实现了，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学。今天直播一开始我们在说印度，就不知道为什么今天直播，就是我们一开始直播的时候说到了印度，就是为什么很多欧洲的学者他们可能更推崇印度不推崇中国，其实它里面也有这个原因，因为他觉得中国这套没人能学，他觉得他当然是这是他们的觉得啊，他们觉得中国这个学不会，但他们觉得印度好像还行，就印度的发展非常符合他们对东方世界的那种刻板印象，不给他们这些东西。但是你就会发现，就是你走这些捷径，就是你光按照这个说明书啊，说光照攻略去走啊，就像日本当时的攻略啊，日本当时的攻略就是我最开始的攻略是抱紧英国的大腿，就我所有的外交都是以抱紧英国大腿为核心啊，一种中南捷径。但是问题在于是你没有想到一个问题，英国它会弱呀，那所以英国的势力慢慢退出亚洲之后，日本人就不知道怎么办了。那不知道怎么办，于是他的国家的这个外交就彻底陷入了混乱，然后就战争，基本上就没有知道这外交是怎么搞的。因为在整个日本之前的战争，当然他确实一直在进行侵略嘛，什么甲午啊什么的，甲午啊，然后到台湾、朝鲜，他都在进行侵略。但是这个时候他侵略的时候，他的目的是很清晰的，那就是我把中国的打了中国，然后怎么怎么地啊，我就要实现一些什么样的这个目的啊，我要拿到钱。但是他就是这个时候外交政策就是以英日同盟为中心，跟英国不要离太远，就是哎，抱着一个世界最强的国家不要离太远。所以后来英国一退出，打没就不知道做什么。所以到了这个二战之后啊，之前我视频也讲到过，是吧？到二战之后终于美国说愿意跟日本搞同盟，日本可高兴，真的是中南捷径，就是我不用思考了，我不用特别思考，我只要围着美国人体描边，就是就围着美国进行人体描边啊，它就可以了。但是代价是什么呢？以前我也跟人讨论过这个问题，当然对方也有他的道理了。我说这个日本战后这个美日同盟，因为对方是比较支持说，他觉得哎就是好，日本战后就立刻站在了美国一边，就是好，就是厉害啊，是吧？但是当然我就说了我这个观点，我觉得就是走捷径，就是放弃了自己的思考嘛，放弃了这个自己的这个思考，那么你很快就会黔驴技穷，那你怎么办呢？反正这也是一个很好玩的事情，就我们总会说啊，觉得中国和日本好像是可以用来比较的啊，但也不是不能用来比较，但是我一说，反正其实我们的中国和日本的相似点其实不是那么的多。